大家好，我是大家房屋统称房屋阿德，今天要为你们介绍这间非常超值的透天厝。这间透天厝位在大溪区福山一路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家房屋土城房屋阿德，今天要为你们介绍这间非常超值的透天厝。这间透天厝位在大溪区福山一路。我们这个物件屋龄有27年多，全幢将近有52坪，目前报价是588万。换算成一坪单价也只有11万出头。这个社区非常的单纯，户数总共只有41户，非常的单纯。附近的生活机能还算不错，我们这边有一个非常知名的溪洲生态公园，非常的漂亮，也是属于我们社区的后花园。如果你们大家正在找这种郊区的透天厝，真的很建议你们大家一定要赶快来现场参观。这个物件屋况虽然不是很好，需要多花一点钱去做整理。先为你们介绍一下这边的基本资料。屋龄27年多，全幢将近有52坪。目前我们报价是588万，换算成一坪单价也只有11万出头。现场的格局是4房3厅3卫，2个阳台，还有2个露台。我们门口可以停私家车，非常的方便。我先为你们介绍我们楼上的格局，先从顶楼为你们介绍。这边的生活机能还算不错，基本上靠近我们大溪老街，而且也近龙潭，交通非常的方便。附近有大溪交流道，学区也非常的多样化。我们附近的学区有内栅国小、大溪高中，还有至善高中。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的社区现况，我们对面是当地著名的石门山，非常的漂亮。这边的环境非常的清幽，空气也非常的新鲜，完全不受任何污染。如果你们大家正在找这种比较单纯的物件，建议你们大家能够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这个物件总价真的非常的便宜，目前报价588万，换算成一坪单价也只有11万出头，总价真的是非常的便宜，单价也非常的低。这个物件相当于一个透天厝，一个套房的单价买一个透天厝是真的非常的划算。如果你们大家有需求，不管是你们要买来自住，或者是要买来收租，都非常的划算。像目前现在的物价通膨这么严重，500多万在台北市区，基本上连套房都没有办法买，因为目前物价真的膨胀的非常的快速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
欢迎你们大家来现场参观。这个物件需要你们大家多花一点钱去整理，因为我们这个屋龄有27年多，由于屋主长期在大陆经商，这个物件基本上就是完全没有人在使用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可以买来稍微整理，就可以立刻马上居住使用。目前这边是我们的露台，你们目前看到的是我们的后面的防火巷。我们这个户数真的是非常的单纯，目前只有41户。再来要特别跟你们强调一点，我们这个物件需要花一点钱去做整理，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买来自己整修，或者是请设计师来为你们装修，住起来会更觉得舒服，而且感官上面也会更漂亮。我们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房屋的现况，这个是我们露台的部分。由于像因为年久无法，很多的地方需要多花一点钱去做整理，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，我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。目前是空屋，带看都非常的方便。接下来要为你们介绍我们室内的格局。目前你们看到的这个是四楼，四楼像这个地方很多家人都是把它当成神明厅在使用。我们这个楼层是1楼、2楼、3楼、4楼，四楼只有大概1/3的面积，然后有前后两个露台，使用的空间是真的非常的宽敞。目前报价588万，总价真的是非常的便宜，像这种价位，很多地方基本上连套房都没有办法买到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，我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。你们目前看到的是我们现场的屋况，现场有油漆剥落，还有我们水泥也有剥落，还有钢筋也有裸露。如果你们大家不排斥，像这种物件可以自己买来整理，住起来会非常的舒服，因为我们的使用空间非常的大。再来为你们介绍我们三楼的部分。这边是我们三楼的部分，我们的景观非常的漂亮，空气也非常的流通。如果你们大家对这种环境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每一个物件总是会有它的优点跟它的缺点存在，物件基本上没有办法100%或者是10全10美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，
错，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。目前是空屋，带看都非常的方便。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三楼的屋况，这边是我们三楼的前阳台，接下来为你们介绍我们室内的屋况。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三楼前面的屋况，使用的空间真的是非常的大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，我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。再一次为你们报告我们现场的屋况，这个物件位在大溪区湖山一路，屋龄有27年多，全幢将近有52平，目前我们报价是588万。现场的格局是4房3厅3卫，2个阳台跟2个露台，还有我们楼下一楼门口可以停私家车，使用的空间真的是非常的大。但是唯一的缺点就是我们现场的屋况需要稍微花一点钱去做整修。你们目前看到的就是我们现场的屋况，目前有壁癌，还有油漆剥落，还有水泥剥落，还有钢筋裸露。基本上很多人对这种物件非常的排斥，但是如果你们大家有本事自己花钱整修，或者是请设计师来为你们装潢，住起来会非常的舒服，而且也会非常的漂亮。我们这个社区早期叫做山水社区，还有另外这个社区有一个非常漂亮的景点，就是我们的溪洲生态公园。溪洲生态公园是我们大溪非常著名的生态公园，里面有许多昆虫，还有蝴蝶，还有一些奇奇怪怪的花草，也就是原始森林的状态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，我随时可以为你们大家做导览跟解说。这个生活非常的慢，而且住起来非常的舒服。我们这边是属于退休的生活，如果你们大家对这种物件非常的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再来为你们介绍，我们这个是三楼的卫浴，使用的空间是真的非常的宽敞。我们这个还有一个独立的浴缸，可以让你们大家泡泡澡，非常的舒服。目前你们看到的是现场的屋况，屋况还算不错，但是唯一缺点就是因为我们这个长期没有人居住，也没有人管理，因为屋主长时间在大陆经商，像这种房子放着放着，如果没有人使用，没有人照顾，多多少少一定会有油漆剥落跟水泥剥落的现象。早期很多人施工的时候，水泥会做得比较薄，所以会有水泥剥落的问题。像这种我们可以事后做补强，
就比较不会有这种状况。再来为你们介绍我们三楼的后面的房间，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现有的屋况，确实需要花一点钱去做整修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买来 DIY， 或者是请设计师好好的为你们装修，像这种物件是真的非常的超值，而且也非常的划算。我们这个物件位在大溪区福山一路，附近好山好水，空气非常的新鲜，完全没有空屋的现象，附近也没有所谓的机械声或者是加工厂的声音。我们这边是属于郊区，郊区的生活非常的舒服，完全不会受到外界的打扰。像我们这边还有一个假日农场，基本上可以让你们种你们想要种的蔬菜水果，非常的方便。而且就算你们不种，我们这个一年还会可以退费，因为我们像这种假日农场区公所他们一年只收500块，非常的划算。接下来为你们介绍我们二楼的格局，这边二楼是我们的主卧室，我们门口可以停一台私家车，使用的空间真的是非常的宽敞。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二楼外面的景象，这边的户数非常的单纯，只有41户，左右邻居都非常的好相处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来参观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如果你们本身也有房屋想要销售或者是要出租，也欢迎你们大家能够找我服务。我的服务范围有台北市、新北市跟桃园市，我的电话号码是0958702518，欢迎你们大家能够找我服务，也希望我有这个机会能够为你们大家做服务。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二楼的阳台，使用的空间真的是非常的宽敞，但是我们这个物件确实有它的缺点，需要多花一点钱去做整理。接下来为你们介绍我们主卧室的卫浴，目前你们看到的是我们主卧室的卫浴，使用的空间真的是非常的宽敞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买来 DIY， 或者是把它装修好出租，投资报酬率都会非常的大。像这种物件，很多人都喜欢买来做收租，因为使用的空间是真的非常的宽敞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，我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。目前是空屋，带看都非常的方便。
这边是我们二楼主卧室的现况。二楼主卧室使用空间非常的大，有独立的卫浴跟独立的阳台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这个物件位在大溪区釜山一路，如果你们大家有需求，像这种物件真的非常适合三代同堂。我们附近的生活机能虽然不算说很便利，但是采买还算非常的方便。附近最近的采买地点就是我们大溪老街，还有往龙潭的方向也有非常大的市场，可以让你们轻松的采买。如果你们大家有需求，或者是想参观现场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，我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。目前是空屋，带看都非常的方便。接下来为你们介绍我们二楼后面的房间。我们现场总共有四个房间，四房三厅三卫，两个阳台，还有两个露台，使用的空间是真的非常的大。如果你们家里人口众多，或者是家里有老人家，基本上我们楼下客厅的范围还可以隔一个孝亲房，非常的方便。使用的空间是真的非常的宽敞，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，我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。我们这个社区非常的单纯，户数只有41户，每户都非常的好相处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来现场参观。接下来为你们介绍我们一楼的客厅跟我们的厨房。先为你们介绍我们的厨房，这边是我们的厨房跟我们的餐厅，这边是餐厅的位置，使用的空间真的是非常的宽敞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目前报价588万，全幢将近有52平，换算成一平单价也只有11万出头，总价真的是非常的便宜。像这种价位等于是套房价买透天厝，非常的划算。目前你们看到的是现场的屋况，这个需要你们大家有心理准备，因为这个物件确实需要装修，而且确实需要多花一点钱。再来，这个是我们一楼的卫浴，使用的空间还算非常的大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来参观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接下来这边是我们的客厅，客
客厅非常的宽敞，使用空间也非常的漂亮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，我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。目前这个屋况确实需要大家要有心理准备，因为原始屋况不像装潢好，装潢好会非常的漂亮，原始屋况就是这么赤裸裸的。如果你们大家真的有兴趣买来 DIY， 像这种物件装潢起来是真的非常的漂亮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家房屋土城房屋阿德，今天为你们介绍这间非常超值的透天厝。这间透天厝位在大溪区土山一路，我们这个物件地理位置非常的棒，位在大溪的郊区，近我们大溪老街大约有8分钟的距离，距离我们石门水库也大概只有8分钟的车程。如果你们大家正在找郊区的物件，这个物件真的很适合你们大家来现场参观。我们这个物件社区名称叫做山水社区，户数只有41户，非常的单纯。社区后面也有一个非常知名的当地的溪洲生态公园。溪洲生态公园是我们大溪非常著名的原始生态公园，里面有许多的昆虫、花草，还有蝴蝶，还有许多的野生动物。如果你们大家有兴趣来参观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目前这个屋龄只有27年多，全幢将近有52平。目前我们现场的格局是4房3厅3卫，2个阳台跟2个露台，还有我们门口可以停一个私家车，非常的方便。如果你们大家对这个物件有兴趣，欢迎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这个物件唯一的缺点是需要你们大家能够多花一点钱，或者是请设计师来为你们重新装好跟包装，住起来会感觉比较舒服，而且也比较安全。如果你们大家对这个物件有特别的意见或者是任何问题，
也欢迎大家打电话跟我联络，我随时可以安排你们来参观现场。每个物件都是有它的优点跟缺点，当然你如果说可以接受它，既然接受它，你就有办法拥有它。如果你无法接受它，当然讲太多你们也没有办法接受，所以还是希望你们大家一定要来现场参观做比较。我是大家房屋陈房屋阿德，如果你们大家也有需要我的服务，欢迎你们大家能够找我服务。我的服务范围有台北市、新北市跟桃园市。我的电话号码是0958702080，欢迎你们大家能够找我服务，也希望我有这个机会为你们大家做服务。今天我就为你们介绍到这里，希望你们大家会喜欢，也希望你们大家能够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目前再好的物件也是一下子在卖出，再不好的物件也是很多人会抢着买。如果你们大家也有这个需求，希望你们大家赶快跟我电话联络。如果你们方便的话，也希望你们帮我分享这部影片给你们身边有需要买房子的亲朋好友，我会非常的感谢你们，谢谢你们大家。